欢迎大家来到设计来仪，今天给大家讲一下五环标志的绘制。我们所用的工具是这里的椭圆工具以及图层之间的一个上下遮挡的关系。好，首先我们来看一下案例具体怎么做。那大家可以看到这样的几个圆环，它是相互遮盖的一个关系，环环相扣。那我们使用基本工具椭圆工具，可以来实现我们绘制一个正圆。这个时候把它的描边关掉，给它的颜色开起来。那这个时候我们有一个正圆之后呢，可以给它做一个操作，就是把这个通过布尔印散中间抛切一个圆，然后我们选择路径选择工具，把它进行对齐。好，这样的一个圆环我们做好之后呢，我们可以复制第二个。好，按住 Alt 键把它复制过来，同样第三个把它复制过来。那第二个的颜色呢，我们给它吸取相应的颜色，第三个的颜色呢，也给它吸取相应的颜色。好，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再绘制一个棕色，把这一个呢双击一下，我们改一下对应的颜色。好，现在呢我们看到了这一块是黑色，我们把它改印成适当的改成黑色的。接下来这一块有一块是黑色，它会盖住这一层。那么我们把这一层呢进行一个 Ctrl 加勾复制副本，然后把它盖到上移一层，把它上移。当我们这一层盖住了之后，也就是盖住这里之后呢，我把这一块给它剪掉，下面这一部分剪掉。我们使用在显重这个工具的情况下，然后使用剪切，也就是按照 Alt 键把这下面这一块呢我们给它剪掉，那么就实现这样的一个上下，它实际上就是这样的一个原理，只不过我这一块是把它给盖住的，达到这样一个效果。好，那么接下来我们开始来再做一个，它稍微上移一层。当我们这个紫色盖住这个黄色的时候，那么这一块呢它有没有盖住？我们开始复制，然后把这个拖到紫色的上方。同样的，我们通过这个原理继续使用剪切工具，按 Alt 键把上面这一块呢给它剪掉。那大家可以看到我得出来就是这个效果，只是这一部分给它盖住。好，最后呢我们再做一个绿色的。这个绿色我们先把颜色给它换上。好，先来看一下这里，这个绿色它是在下面的，我把它置入到下面，但是有一部分它却是在上面的，所以说我们需要来 Ctrl 加勾复制副本，然后同样的把它移到紫色的上方，把它给盖住。那么现在这一块呢它是叠下来的，所以我们把这一块使用 Alt 键同样把它剪切掉。好，最后一个呢就是这一块把它置底，把它给盖住。那么最终我们要做一个操作，就是这个蓝色它会浮上来，所以我们这个时候再复制一个蓝色，把它置顶。置顶了之后，用同样的方法按 Alt 键把上面这一块给它剪掉。好，那么这一块就露出来了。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环环相扣，在下在上这样的一个过程。好，最终的完成的结果呢，我们可以把它们选中，然后点击右键打一个智能对象。这个时候我们随意的去把它改大改小。
都是不受影响的。这就是这个五环的一个画法。好，今天内容给大家讲到这里，谢谢大家的学习，再见。